夜色真美啊。比夜色更激动人心的在这儿。这个是世界上最大的垂直环形跑道，垂直高度达到19.08米，相当于6层楼高，而宽只有4米。这跑道都上天了，车要跑这道上不掉下来才怪呢。这环形就和那过山车的大弧度差不多呀。你想想，这样的弧度跑上辆汽车太难了吧。所以车辆要想安全通过它，需要在很短距离内把车速提升到将近每小时80公里，驾驶人要承受6.5公斤的重力负荷，与火箭升空时宇航员面对的情况类似。能行吗？马上要开始了，车友在做准备呢。哇塞，环形的跑道啊，它竟然过去了。说实话，稍有不慎就会冲出跑道的。车友在开跑前也曾想过放弃挑战，在经过慎重评估后还是决定挑战。这太需要勇气了，真不是一般人能完成的。咱还是看看，赶紧散了吧。散之前好歹也给人家鼓个掌啊，是不是？为了这个勇气叫个好，是吧？另外这东西很专业啊，业余的人千万别模仿。